欢迎收看我在新疆乌鲁木齐逛吃的一天。新疆美食也太多太好吃了，今天实现了酸奶自由。早上呢，先来吃一下新疆人平时过早吃的这个小汤面，还有薄皮包子。这个肉馅应该是羊肉馅的，然后里面还会有大葱。这么多肉才2块钱一个，我感觉是不贵的。它味道也不会很咸，整体就是很鲜的味道。看小某书的攻略上很少有推荐这个的，但是大家可以来尝一尝。这个小汤面看起来很清淡，它吃起来也是种比较清淡的味道，整体就是一个鲜香。它面条的口感是那种比较爽滑的，有点像拉面，但吃起来感觉也是有点劲道的。如果来这边就是待的时间比较久的话，可以尝一下这个小汤面还有薄皮包子。后来又去了一家小某书上种草的这个酸奶店，买了超多东西，这期花了109。这个酸奶是我在这个抓饭店里面买的，这一碗是4块钱，它表面会有一层不薄不厚的奶皮。新疆这边的手工酸奶一般都是没有加糖的，但我还是真的非常喜欢吃这种没有糖的酸奶。吃一下这个奶疙瘩，我觉得这个非常符合大众口味，因为它是有点甜味的，而且口感非常丝滑。然后是这个酸奶疙瘩，这个就是一个比较酸的，这边温度太低了，这个常温放就是这种冻住的状态。啃了几口尝了一下味道，确定了它就是那种非常酸的疙瘩。再吃一下这个酸奶酪，它是会有一点甜味的。它这个口感吧，吃起来我感觉会有一点奇怪，是我第一次吃到这种口感。就是它有的部分有点像豆腐渣，但有的部分它又是那种固体的。这个酸奶我给它3星吧。再吃一下这个奶酪包，超级无敌巨好吃。我之前在拼夕夕上买过奶酪包，就是吃起来有点劣质的感觉，但这个真的超好吃。首先它的面包体是那种偏湿润的，然后整体软软的，然后就是它面包体上的这些奶酪口感是非常的顺滑的，不会有那种植物奶油的糊嘴感，而且这些奶酪的奶味非常浓郁，很香甜。然后它的面包体里面也会有很多奶酪。大家如果是来乌鲁木齐，一定要买一下这个奶酪包，太好吃了这个面包。再看一下这个南美味的奶皮子卷，这个和我在网上买的又不一样。它的这个南美味就是淡淡的，但是没有一点点香精味。奶皮子这个东西我感觉爱的人就会很爱，不爱的人就是一点都吃不了。我是在一个卖抓饭的店里面吃的，然后我的抓饭终于上来了，这一份是28块钱。我真的震惊住了，它这个黄色居然是一股酸甜的味道，然后这个饭整体吃起来就是酸甜咸都有，听起来很奇怪，但是越吃越上头。美中不足的就是它这个饭里面会有一些骨头渣，我吃的时候至少吐了4次这个骨头渣子。抛开这一点不谈，这个饭真的是非常完美。当时这个饭上来的时候，我看了一下这个肉好像有很多肥肉，所以说我就先把这个肉留在最后吃了。这个不知道是羊什么部位的肉，反正吃起来也是没有膻味的。再用刚刚买的牛奶涮一涮口吧，这个牛奶它的口感很丝滑，然后又会有一点浓稠的感觉，奶香味也是特别浓。这个酸奶疙瘩它终于解冻了一会，可以啃得动了，然后吃了一下是我喜欢的那种，但感觉很多人不太能接受，因为这个是非常酸的。现在乌鲁木齐的游客真的很少，在路边看到了这些新疆的特产。后来晚上买了一些寄给了我朋友，这些小包装还是很方便的。然后路过了卖烤馕的，就买了一个很大的烤馕，居然才5块钱。但是我失策了，买的是隔夜的，我应该去买现烤的，现烤的会更香一点。不过哪怕是隔夜的，我觉得还挺好吃的。然后终于来吃新疆炒米粉啦，这真的太诱人了，和我平时点的外卖是长得完全不一样。我点的是中辣的，然后这个辣的感觉真的是非常爽。它的米粉是那种比较有嚼劲的，就是吃起来会有一点点硬。刚开始吃不太适应，被辣住了，然后就吃了几口馕缓一缓。然后我又把馕掰了一些放在这个汤里面泡着吃，因为端着太重了，后来就没有拍视频了。好吃好吃，特别好吃。然后到了一个大超市里面，在这个酸奶区，我买了很多很多酸奶。一眼望去有很多都是我平时在拼夕夕上买过的，就是这个花园的酸奶。最后呢，我就挑了一些平时在网上没有见过的，然后买回去了。这个冰淇淋酸奶真的超级好吃，我的妈呀！首先它的口感不像是那种胶状的，它像是那种嫩豆腐，然后真的是有冰淇淋的味道。我现在是在北疆这边玩，然后等我过几天再回乌鲁木齐待1-2天的时候，还要再吃一下这个冰淇淋酸奶，太香了。这个老酸奶我加了一点他给的这个核桃碎，但是感觉这个花生碎，但感觉加花生不太好吃。
这个酸奶感觉就比较普通了。然后吃一下这个酸奶粽子，可能因为我本身是一个不爱吃粽子的人，所以说哪怕它是酸奶粽子，但吃起来还是有点奇怪。然后我就把表面的这些果酱还有酸奶吃了，这个粽子我就无福消受了，而且这个东西特别占肚子，我后面还要吃很多东西呢。这个是酸奶刨冰，我还挺喜欢的，很像是酸奶和橙汁的结合体，就是它会比一般的酸奶更酸一点。然后又喝一下我在超市买的这个酸奶，然后还买了一瓶牛奶，这个牛奶也好喝，非常像我平时喝的那个每日鲜语。又看到了很多内地见不到的小饼干，我晚上也是买了一些给我朋友。这个是新疆大盘鸡，我点的是中盘的109块钱，但是只吃下了不到一半。这酸奶也是我在超市买的那个酸奶，依旧是超好吃。口渴了买了一瓶小号的16支，花了15块钱，但是发现喝不了，因为它里面是冰沙。又去了一个酸奶店买了一份这个干酸奶，这么大一份才20块钱，这一碗感觉得有500克。我以为它不会很干巴，但真的超级无敌干巴。我平时吃冷萃酸奶也挺多的，但是很少被噎住，但这个我真的吃2口就被噎住了，超级无敌干。然后这个奶味也很浓，它是没有糖的。那个老板给了2包糖，但是我没有放，因为我就喜欢吃这种没有糖的原味的酸奶。等我过几天再返回乌鲁木齐的时候，我一定要多吃几碗这个干巴酸奶。今天呢去了天池，然后呢这几天还要继续在北疆这边玩。拜拜，我们下期见吧。